其实你看过的匹诺曹故事都是假的，这不过是匹诺曹临死前的幻想罢了。真实的故事是这样的，很多年前，有个叫匹诺曹的木偶生活在寒风刺骨的小镇上，那些所谓的仙女救助变成真正男孩的希望，其实是老木匠用来哄骗他的致命谎言。一天，匹诺曹又像往常一样攥着木头鼻子，追问老木匠自己什么时候才能变成人类，却被老木匠堵在了壁炉旁。木匠说今年木材用完了，冷得受不了了，只能借用一下匹诺曹的腿烤火用一下。匹诺曹想逃，可已经来不及了，木匠的斧头狠狠劈在他的木头身体上。老木匠喜欢把木偶劈成碎片当柴烧，匹诺曹就这样眼睁睁看着斧头一下下落下，自己却毫无反抗之力。慢慢的，匹诺曹因身体碎裂意识开始模糊，于是在濒临死亡前，他幻想自己拥有了身体，还有许多的小伙伴。这就是为什么他能在幻想里尽福欢笑，却听不懂木柴被丢进壁炉前的噼啪声响，因为这一切都是幻想出来的，全是假的。主播听说鸡蛋加上酸醋就能得到一个 QQ 弹弹的鸡蛋，真的这么神奇吗？直接倒上满满1瓶的白米醋。假如你的作业从今天开始全部消失，但是要和你第3个表情包亲亲，你愿意吗？先加入提前准备好的鸡蛋，还买了超大个的鸭蛋，不知道鸭蛋能不能成功。据说外国人很讨厌吃皮蛋，这是真的吗？怎么能少了鹌鹑蛋呢？真的是太好奇它们会变成什么样子，才刚放下去就开始冒泡了，太神奇了。这是泡了2小时后的样子，泡1天看看会变成什么样。为什么不能招惹男生？据科学证明，男生发火的时候战斗力仅次于孙悟空，男生找茬的时候智商仅次于柯南，男生生气的时候危险性仅次于哥斯拉。女生们放弃抵抗吧，这是一种惹不起的生物，因为男生的生气占比值实在太恐怖了，生气占比值超过88的千万别去招惹，我的是60%。不是啊，我真服了，我就起了个泡，怎么多出来这么多啊？装都装不进去了。来玩最近很火的朵哥家烤年糕，这个价格也太便宜了吧，甚至比很多工厂泥还要便宜，一盒只要5.8元，2盒也只要10.88元，拖起来的质感相当，哇塞，质感真的很像烤年糕。现在开始起泡，我怎么感觉它在变大啊？怎么回事？我明明不是只买了1盒吗？怎么变得这么大了？原来是朵哥家的烤年糕越玩越大，那这样我是不是就有玩不完的史莱姆了？好蓬松啊，像一块棉花糖一样，捏起来特别解压，也很适合新手。警告：班主任即将来家访，你的作业还没有做完，被发现了就会挨打。如果你能在3分钟内用手上的道具做出假水来，并且盖泡6次，就可以免除家访。不是，这啥？班主任怎么突然就要来了？之前从来不会来的，就剩3分钟了。估计已经在上电梯了，锁好门，快来制作假水盖泡吧！拿狗盆把这一管牙膏全部挤进去，我真是服了，居然让我用牙膏做假水，牙膏怎么可能做假水啊？还好我有祖传的秘方，用牙膏也可以做泥，只需要加入大量甘油，加入3泵洗发水，加入老爸的剃须泡，然后加入大量的水，想做多大的泥就加多少水，再搞点小颜料，简简单单上个色。好啦，可以开始搅拌成型了。接下来我们只需要不断的搅拌，很快就能变成假水的。快看，马上就要成型了。班主任即将到达，放置1分钟后就变透明了。不和你们多讲了，我要赶紧盖泡了。马上就要成功了。买了2个蚂蚁王国，老板说连接2个王国，等他们2国相遇时就会发生大战。这次依旧选择的是红蓝 CP 组合，这个准备做他们的食堂和战斗场馆，加入几滴主包自制的营养餐。为了能把蚂蚁王国变得更文明，我们在周边种上一些小麦，让它更适合生存。接下来就是主角登场，把它们全部倒进城堡里。老板还贴心的送了一个放大镜，坏菜了，全部跑出来了！救命啊！我怕蚂蚁咬我，坏了，这下好了，这下坏了。经过我的一番努力，终于把蚂蚁都放出来了，最后以损失1大半蚂蚁士兵的代价把他们抓回城堡里了。好在红方蚂蚁比较乖，比较顺利的放进城堡里了，终于算是搞定了。想看后续蚂蚁大战的记得墩墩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养过小蜜蜂，这个在主包读小学的时候非常火，几乎人手一只。今天来回忆童年了，开箱，不知道里面小蜜蜂有没有孵化出来呢？这只还在睡觉呢，出来第一眼看到我会不会把我当成妈妈啊？继续开箱，看来都是睡饱饱啊，还没有出生。来，开出金色传说了，这只已经提前出生了，应该不会叮我吧？商家说要用蜂蜜或者白糖养它。来，不差糖，吃饱饱。想看主包养大小蜜蜂的都来墩墩吧。
谁又懂我们1年级的苦？我以为大班已经够累的，现在上到1年级，是写不完的拼音，是做不完的口算题，我真的好累好累。谁又懂我们1年级呢？那我们3人又做什么呢？小妹妹，珍惜你的幼儿园和1年级吧，珍惜吧。我再也不愿见你在深夜里，再也不愿见男人。大家应该都知道冰凉贴泡水可以变成大水蛇吧？我突然好奇，如果把冰凉贴塞进弹簧里泡水养大会怎么样？又准备了个稍微小一点的弹簧，长大后会变成什么样子呢？拿出一锅水宝宝，还有胶囊，装水宝宝进去，好像一颗糖果啊！还有大号的水宝宝胶囊，准备了10多颗，全部放进针管里泡大，加水加水。假如给你的寒假再加1个月，但是要和你的第3个表情包一起过，你还愿意吗？好了，都把屁股留下吧，泡一碗看看结果。不是这菜谁做的？我做的，不好意思。你做的也太好吃了。谢谢啊，谢谢你，吓死我了。你信吗？哎呀，不好意思啊。你咋不信呢？做这么好吃还不信？谢谢。做这么好吃，我为啥只吃1口？那还是不好吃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因为我想给朋友带回去尝一尝，打包。哎呀，谢谢谢谢。让他们尝尝什么才叫难吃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他们之前点的外卖才叫难吃。哈哈，谢谢。点的就是你仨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所以你家是不是坏厨师了？哎呀，我家怎么个是？之前那个厨师确实不在这干了。那你也不应该在这干了。不好意思。你应该去更大的饭店干，还在这干啥？谢谢谢谢。让更多人尝尝你做的饭是不是给人吃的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简直就是给神吃的。谢谢啊，谢谢。所以我说了半天，这些你都信了，是不？不好意思，我不应该信。我说这半天你都不信。哈哈，是我信。那你信我的，以后别在这饭店做饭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你来我家给我做饭，当我的私人厨师。你做饭有股我妈妈的味道。谢谢谢谢。我妈妈做饭特别难吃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再难吃，她也是我妈。谢谢谢谢。她是我妈，也不能做这么难吃吧？不好意思啊。再难吃，我也习惯了。谢谢谢谢。但习惯也是难吃。行了，哥们你别玩我了行吗？这杆我给你演了行吗？哎呦那行。那我上啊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我觉得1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马上要过年了。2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过完年学生还没有收心，这时候开学，学生学不进去。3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开春了，一年之计在于春，要让学生们多去感受自然风光。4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清明节要祭祖。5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劳动节、青年节和母亲节都要过。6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马上高3的学生们就要高考了，我们不能打扰他们。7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太热了，要放暑假。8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太热了，要放暑假。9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要过教师节，老师们您辛苦了。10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要为伟大的祖国母亲庆生。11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我过生日。12月不建议开学，因为马上就要放寒假了，学生没有心思学习了。大家觉得我说的对吗？觉得对的笑笑，觉得不对的哭哭。心理委员提醒你，不可以在28楼肘击水泥地面，也不可以去天台看看自己有没有隐形翅膀，脖子不可以和房梁来一场酣畅淋漓的拔河，请不要用手腕和刀片比对，也不要到野湖训练憋气3小时，也不能躲在国道一边下道或特意跳，禁止和高处比谁的力气更大，禁止喝能保证庄稼正常生长的小饮料，也不要和鱼去比谁肺活量。我最受不了的就是没礼貌的亲戚小孩。过年亲戚带着他家孩子来我家做客，由于我平时非常喜欢收藏限量版的手办，所以卧室里摆了不少珍贵的手办藏品。那孩子一进我家就径直冲进卧室，看到这么多手办，非让我送他一个，我肯定不愿意，因为每个都价值不菲，还有好几个是绝版限量的。我拒绝后，他直接嚎啕大哭，说我欺负小孩子。我爸妈和姑姑过来后还说我都这么大个人了，别跟小孩计较。他更放肆了，直接去我展示柜上拿手办，我就和他争抢，最后差点打起来。大人们赶紧过来劝架，结果还把我的一个绝版手办弄到地上摔坏了，我气得不行。等他们走了之后，我妈还去给他们道歉，明明应该是他们来给我道歉才对。你们有没有碰到过这种没礼貌的小孩？碰到了都是怎么处理的？用纸巾也可以做假水，快来一起做吧。第一步，我们先加入洗洁精。第一步，先加入适量的洗洁精，有色素的可以加个小绿色，有色素的可以加个小绿色，然后加入清水，可以多倒一点，还有再加入3下洗发水，搅拌，还有再加入3泵洗发水，搅拌均匀。最后呢，我们加入少量多次的纸巾，加入进去搅拌它。
哇塞，直接成功了！最后呢，我们加入少量多次的纸巾，加入进去搅拌均匀。哇塞，真的成功了！大家快去试试吧。为什么不能招惹男生？据科学证明，男生发火的时候战斗力仅次于孙悟空，男生找茬的时候智商仅次于柯南，男生生气的时候危险性仅次于哥斯拉。女生们放弃抵抗吧，这是一种惹不起的生物，因为男生的生气占比值实在太恐怖了，生气占比值超过88的，千万别去招惹，我的是60%。太神奇了吧！我发现板蓝根也能做成功假水，而且还很好盖泡。今天我就来教教你们是怎么做到的。首先加入胶水，一定要是透明胶哦。然后加入3泵洗发水，甘油不要忘了。再来点女朋友的卸妆水，然后就是加一点点牙膏，因为做的是假水，所以一定要加大量的水。先简单搅拌一下。最后一步就是加入板蓝根成型了，大家不要眨眼，非常神奇的时刻就要发生了，搅拌直接就能成型了。家里有材料的可以去试试。快看，成功了！来试试什么手感吧。消泡后的板蓝根泥就是这样子的，很透，手感特别，哇塞，这也太适合盖泡了吧！想玩的快点一起来玩吧。大家都看过《喜羊羊与灰太狼》吧？其实你们之前看过的都是假的，这一切不过是灰太狼临死前的幻想罢了。真实的故事是这样子的：青青草原上那群看起来可爱的羊，才是真正可怕的存在。灰太狼很多年前被狼群赶出去，流浪到青青草原，又饿又累，只是想找点吃的。他以为羊好欺负，结果第一次去羊村就被喜羊羊带的羊群给埋伏活捉了。他们根本不是什么善良的小羊，手段非常狠，直接把灰太狼关起来折磨。灰太狼被打成重伤，逃回狼堡已经快不行了，他孤零零地躺在冰冷的地上，临死前开始出现幻觉。在他的幻想里，喜羊羊他们不再是凶残的杀手，而是和他斗智斗勇的朋友。他幻想自己有个家，有红太狼和小灰灰。其实他这辈子从来都是独自一人，俗称孤独的狼。这就是为什么灰太狼永远抓不到羊，因为这都是幻想罢了。之所以红太狼会经常用平底锅打灰太狼，其实是因为灰太狼全身都骨折了，幻想是自己老婆打的，好给自己一点安慰。他脑子里不断重复的，我一定会回来的，不过是他死前最后一点不甘心的念头罢了。哎，你不要碰我的霉豆腐，我还要卖的呢。宝宝们，霉豆腐后续来了，你们觉得这样算成功了吗？怎么感觉和别人做的有点不一样啊？不管了，先开了看看怎么样。看着颜色有点奇怪，吃了会不会当场去享福了啊？吃一口怕是要少走60年弯路。再来看看梅蔬菜吧，为什么没变化啊？香菇还是那个香菇，不过这个西兰花好像有点发霉的意思。有没有人想来试吃的？免费送到家，不包售后。用旺仔牛奶也能做泥，今天用旺仔牛奶做泥，奶香奶香的，应该不会有人不爱喝旺仔牛奶吧？加点放屁胶水打底。这个泥的颜色我就不改了，就用这个旺仔色。我小时候第一次喝旺仔牛奶就被迷住了，现在也很喜欢喝。拉丝甘油搞点。这个漱口水快过期了，刚好用了。卸妆水差点喷我一脸。今天的奶油不便秘了，搞里头，加点洗脚水成型，简简单单搅一搅。不太行啊，看来还是得直接上手了。现在的手感就很像一团芝麻糊糊，很粘手。Oh my love， 咱们结婚吧，好想和你有一家，这一生最美的模样。Hello 呀，宝子们！今天在房间角落里找到一盒红色泥泥，刚好老妹新买了金箔纸，因为昨天有粉丝留言说想看金箔纸混红色泥泥，这当然是可以的呀。下次你们还想看什么都可以留言告诉我。话说今天的泥泥是红色的，那么你们能不能找到你手机里的第一个红色表情包？快来看看有没有一样的。我的竟然是一个红色爱心，可是最后我的金箔纸怎么被史莱姆吃掉了呀？这还算成功吗？大家听说了吗？3年后，也就是2029，在那一年，除夕、春节、情人节都连在一起，不敢想象那一年到底有多热闹。让我们一起来个3年之约吧，数3个3年之后还会在你身边的人。
如果你晚上去爬山的时候，听到有人在背后叫你，千万不要回头。前段时间和朋友一起去爬山，晚上出发的，想着到山顶刚好可以看日出，爬到半路不小心和朋友走散了，我就只能一个人走了。路上特别阴森，偶尔还传来乌鸦的叫声，吓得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路过一段路的时候，看到有好多坟墓，以前应该是乱坟岗，我刚走过去就感觉头皮发麻，背后凉飕飕的，感觉有什么东西在我后面。突然想起村口老人家说过的事，说是如果走在人很少的路上，突然感觉头皮发麻，有风吹过来，就是被阿飘盯上了。这个时候千万不能大喊大叫，要装作什么都不知道。如果被阿飘发现你看到他了，那你就会直接完蛋，而且永远也走不出去了。班上混的人有10个特点，如果中了4条以上就是混的人。快艾特你的闺蜜来看有没有中。1. 上课爱做小动作，不是玩橡皮就是画画，老师讲课全当耳边风。2. 作业经常不写或者乱写一通，交作业时总找借口。3. 上课铃响了还慢吞吞，有时甚至躲在厕所里不去教室。4. 在座位上不停和同桌说话，影响别人听课。5. 老师提问时低头不语，从不举手回答问题。6. 喜欢在帮里吹牛，说自己游戏多厉害。7. 不爱护课本和文具，书本破了也不补。8. 嘲笑认真学习的同学，说别人坏话。9. 体育课不排队，乱跑乱叫不听指挥。10. 对班级活动不关心，从不主动帮忙。我真是服了，妈妈不让我玩泥了，还说除非我能用牙膏和厕所里的材料做泥成功炸炮，就不管我玩泥了，而且还要躲起来，不能被妈妈发现我在做泥，不然就再也不能玩了。先关门躲起来吧。就是这些，你们觉得这个可以成功做出来吗？拿狗盆，首先把这个胶水倒进去吧，可以多加点，然后加入甘油，一点点就可以，加入姐姐的卸妆水，然后加入颜料，你们要是没有可以不加，可以开始搅拌了。只要这个成功了，妈妈就再也不管我玩泥了。坏了，妈妈在敲门，一定要小声点，不然就要被发现了。随便加点继续泡吧。最后一步，加入牙膏就可以成型了，轻轻搅拌一下就可以成型。完了，快点，成功了！没想到牙膏真的可以代替成型水成型，抓紧拿去给妈妈交差吧！大家也可以跟着我一起做泥丸，100%成功。为什么女生会说脏话？其实呢，爱说脏话的女孩子都很温柔的，只是你觉得大大咧咧、疯疯癫癫，在朋友面前笑呵呵的，但是呢，只有她自己知道，那只不过是她的表面而已。经常在黑夜里偷掉小珍珠，有什么不开心的事，常常憋在心里，从不跟任何人讲。但是别人不开心的时候，他总是安慰着别人，却没有想过自己也会安慰人。但是他伤心难过的时候呢，却不知道怎么安慰自己。不开心了，总是默默的一个人承受，你却不知道他心里藏了多少心事，还被男生骂什么的，他自己也默默承受着。他有任何委屈都不会告诉其他人，其实他很累，只是不愿意说而已。没有人安慰他，也没有人心疼他。不开心的时候，还要在家人面前装一副很开心的样子，只有他自己才知道，他比谁都委屈。如果说到你了的话，就不要不开心了，爱人先爱己。真的有不开心的就来找我，我来安慰你呀。老师还在上面上课，而我已经开饭了。这个鸡爪我已经回购无数次了，超级好吃，量也是超足的，一个人根本吃不完。拿狗盆，千万不要被老师发现了，不然就要叫家长了。真的好香啊，刚倒出来就能闻到一股鸡爪香。新规矩，粉丝先吃，受不了了，必须狠狠的全吃了。看看这个大柠檬片，味真足，同桌已经馋得流口水了。你们说我要不要分享？再来一口浓汤，真的给我吃美了。糟了，好像被老师看到了。拿过来。初中必须知道的事，你知道几个？小学生也可以先收藏，等到初中时再看。1. 能不当班干部就不当班干部，因为当班干部会得罪很多不该得罪的人。2. 在学校可以不去当混的人，但是一定要认识混的人。3. 在学校及时看清了很多人，不要随意拆穿，也不要随意翻脸。就不要对任何事情都太宽容，你觉得是自己大度，别人只会觉得你是软柿子。5. 如果进入初中成绩不理想，可以使用欧拉 AI 学打基础里面的动漫课，非常有趣，互动答题可以查漏补缺，还有学霸分享的各种学习计划。12星座专属霸气语录，看完你就变了。上，射手座，想让我低头，除非你跪下。金牛座，我的世界我就是规矩。处女座，你是公主，姐是女王。摩羯座，外婆来战，不行滚蛋。水瓶座，你是限定版，姐是绝版。双鱼座，不管你有多大的面子，在我这里你只有一次。拿出祖传假水，发现一只飞行员，把它捞出来，满满的蛋白质。把它们全部倒出来，这些是主包以前买的，放太久了已经玩不了了。今天来改造一下，给它们一顿揉搓。
加入硼砂水，改造史莱姆必不可少的。对了，主播今天建了一个群，大家可以进一下，点开主播主页就可以看到了。加入甘油，拼多多蜂花滋润甘油18.9元2瓶，滋润宝石便宜量大。再加入主播的史莱姆，拼多多烤年糕史莱姆3.39元1盒 ，Q 弹有趣，解压治愈。这次来挑一个红色。你们都喜欢什么颜色啊？告诉我，主播下次做。最后变成了猪肝色，感觉再玩一块大猪肝，来浅浅盖个泡吧。改造后的假水超级好玩，很厚实，超大一坨，稍不注意就容易掉地上。妈妈之前一直不让我玩泥，今天突然告诉我她在家里藏了一包假水，只要我找出来并且盖泡6次，就给我买世界上最贵的泥玩。这对我来说不是简简单单的吗？世界上最贵的泥，我玩定了。我已经闻到了假水的香味，肯定就在附近。快看我发现了什么，野生假水，肯定就是这个了。好大一袋啊，这么大都够我玩到爽了。赶紧盖6个泡去交差，不知道妈妈会买什么贵泥给我玩。开始盖泡泡，有点不对劲，怎么盖不了啊？好像是太干了导致的。我就说怎么会这么简单就给我买贵泥玩？没关系，看我来改造它。先加入主包的尿，搅拌一下。再加入甘油，拼多多蜂花滋润甘油17.9元1瓶，滋润保湿，温和亲肤。卸妆水也加点。加入奶油，拼多多手动剃须泡沫7.9元1瓶，细腻丝滑，清香宜人，直接上手搅拌。再加点生命源泉。对了，你们国庆节会不会去旅游啊？去哪里玩？主包只能在家里躺平，有没有去旅游的？带主包一起好吗？挑一个主包喜欢的成色，来吧，施展我的柔和之术。可以开始盖泡了，赶紧盖6次就完成任务了，然后找妈妈要贵泥玩。马上就要完成了，想看妈妈买的最贵的泥，就给主包点上关注吧。商家告诉我，用这个可以孵化出超级好看的美人鱼，我怎么感觉不太对劲？这里写着只需要2个月就能孵化出可爱的小鱼出来，真有这么神奇吗？里面一共有2包东西，一包是海盐，感觉就是普通的盐，还有包就是鱼卵了。按照说明，先把海盐加进去，然后加水，注意不要溢出来了。最后把小美人鱼卵也加进去，非常期待能收获小鱼。想看后续的一定要放屁股。出后续了，我挨个踢。想必大家都已经收到压岁钱了吧？想问一下大家今年都收了多少压岁钱？我先来，我今年收了3K， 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展示一下。蚂蚁城堡的后续来了，都来看看红蓝双方都在干嘛呢？可以看到蓝色城堡的蚂蚁们正在努力挖洞，应该是要扩张领地。红色方很多子民都跑到蓝色方去了，所以出现了劳动力不足的问题。中间的食堂好像被他们当成监狱了，旁边还有只充当帽子叔叔的。为了让他们长得更大，我给他们准备了美味的大米饭，之前加的糖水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吃。给蓝方也放点，干活累了吧？先休息一下吧，等他们双方都吃饱喝足了，就会来到中间大干一场了。提前在这里也放点，想看蚂蚁大战的快来墩墩。初中必须早点明白的道理，小学生可以先收藏。1. 不要随便把秘密告诉别人，你以为的倾诉很可能变成别人口中的笑话。2. 不要一味讨好所有人，不是所有人都值得你真心对待，合群不如合自己。3. 别人对你的态度往往取决于你的实力，不够优秀时再多热情也没用。4. 遇到不喜欢的人不用勉强相处，保持礼貌就好，不必强迫自己融入不喜欢的圈子。5. 如果进入初中成绩不理想，可以使用欧拉 AI 学打基础，里面的动漫课非常有趣，互动答题可以查漏补缺，还有学霸分享的各种学习计划。当在学校你们把班上老师惹生气了，老师的破防程度到了50%，就会下意识的说出整栋楼就你们班最吵。实际上真是这样吗？可能你们班是整栋楼最安静的，因为老师在讲台上你们也没说话了。当老师的破防程度达到80%的时候，由于你们考试没考好，他就会说你们成绩好坏跟我的
工资没半毛钱关系。这个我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，但他们的工资应该是国家发的。这个也确实能理解，如果是你辛辛苦苦教学生，结果却是年级倒数第1档的汇报，这个是谁也都多多少少很难接受。当全部绑叠加到一起，老师的破防程度达到100%，就会开始和你们讲大道理，还会说你们就是我带过最差的一届。这个大家懂的都懂，基本对每届学生都说过，但每届学生都是最差的一届。这个真的是我最后一次更新视频了，因为一些个人原因，主播只能退出史莱姆了。非常感谢大家的关注，不过我会在另一个号上更新视频，就是这个共创伙伴呀，大家可以先点上，主播看到会变成你的好朋友，非常感谢。其实你们听过的美人鱼的故事都是假的，这一切不过是美人鱼临死前的幻想罢了。真实的事情是这样子的，在一片神秘海域，流传着人类食用美人鱼肉能得到长生不老的传说。一位贪婪的王子知道后，组建团队，专门捕猎美人鱼。有一天，一条美人鱼被王子抓到了，他想逃，可渔网早已将他牢牢困住。王子命人将他带往船舱，准备享用这能带来长生不老的鱼肉。美人鱼看着自己即将被肢解，却动弹不得。王子的火也烤起来了，准备大口吃了人鱼。慢慢的，他因恐惧和绝望，意识开始涣散。于是，在濒临死亡前，他幻想自己化身人类，与王子相爱。海底还有诸多友善的海洋生物陪伴，温柔的王子、宫殿、海豚、热带鱼全是假的。这就是为什么美人鱼在童话故事里能和人类美好相处。真相是，只有王子和他的捕猎团队是真的，其他都是幻想出来的。今天突然在家找到了以前装饰品的袋子，突然想到，如果在袋子里装满水宝宝，然后用针扎出小洞来放水里，袋子会不会被撑破呢？说干就干，在袋子里倒入少量水宝宝，密封好。接下来就是用针扎出超级多的小洞来，注意不要扎到手了。问你们个问题，假如给你500万，代价是和你第5个表情包吃1年的饭，你愿意吗？水来。都已经扎好了，可以看到上面全是小洞，你们猜猜袋子会不会被水宝宝撑破呢？想看后续的来墩墩。你们见过这么大的气球吗？据说吹气后可以把一个成年人装进去，这么厉害的吗？不过我可不敢进去，所以打算在里面养超级多的水宝宝，再充满水会怎么样呢？马上就来试试，先来一盒开开胃，不够再加点。找到一包夜光珠，据说在晚上还会发光，不知道能不能在气球里找出来。疯狂倒入水宝宝，快看，沙包大的水宝宝全。接下来就是加水了，把它变成一个超级大水球。假如你第3个表情包要强吻你，你愿意吗？好啦，就这样就可以了。再大点主包也怕炸了。上捆板，大家快来墩墩吧！猫抓老鼠游戏6分钟后开始。你是老鼠，要藏起来玩史莱姆，被猫发现了，就会被绑在狂欢椅上放飞太空。完了完了，还有最后1分钟，实在不行就躲进衣柜里吧。快点关门了，不要被发现了。游戏开始。猎猫出阵，还好最后1秒把门关上了，不然我就要被抓起来放飞太空了。游戏规则是我要在3分钟内盖炮6次，这样猎猫就不会追我了。这也太简单了吧！好了，赶紧开始盖炮吧。不对呀，怎么回事？为什么盖不出来啊？肯定是加水太干了，我要改造一下。拼多多纯甘油2.5元1瓶，滋润保湿，温和亲肤，加水搅匀。完蛋了，我听到猎猫进来了，快点快点，加入史莱姆。拼多多史莱姆眼鸡卖2.45元1袋，便宜量大，无毒无味。马上就要成功了，千万不要发现我了。完蛋了，他要进来了。挑战成功。有很多人对我18大4的年纪保持怀疑，今天我来自证。1. 为什么我主页和其他视频说自己是4年级？因为这是我和我妹都公用一个账号，我妹4年级。2.18 不应该上大1吗？因为我6岁数学和物理竞赛得了奖，跳级读了6年级。3. 我的样子不像18，太傻了，我今年就是18，你们觉得不像是因为你们没考上清华，不了解清华学生。小时候笑着看着动画，长大后看着看着就哭了。你知道蜡笔小新为什么永远长不大吗？因为他只活了5岁。你知道海绵宝宝为什么没有第2季吗？因为章鱼哥的配音去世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只有光头强知道会说话的熊吗？因为熊大熊二根本不存在。你知道为什么灰太狼抓不到羊吗？因为他不想失去这些朋友。看完这些我就知道我的童年也结束了。可视频永远不删，想念了就回来看看。
挑战做出世界上最贵的史莱姆。今天和朋友打赌说能做出世界上最贵的泥，他还不信，于是我就去家里拿出老爸珍藏多年的宝贝来做泥，就是这个金箔，据说一张就要200元，我这里已经价值8万元了吧？你们在全世界都找不到比这更贵的泥了。如果找到了我吃，手感还是很棒的，很有劲道，金光闪闪的，特别耀眼。起个泡给大家看看，轻轻一捏就是一个超级大炸炮，超级好玩。你们说我朋友打赌输了，该怎么惩罚他呢？